今年春节档期，电影台都打出全台首播的噱头。大陆片《美人鱼》和《七月与安生》都是首度在电视首播。去年在过年档期卖破亿的国片《角头2》也要在小荧幕播出，要靠电影的好口碑吸引观众目光。等了3年，周星驰执导的《美人鱼》终于在台湾首度播出。当年在大陆创下156亿台币的票房纪录，如今台湾影迷可以在除夕夜收看。拿下双金马影后的《七月与安生》也是第一次在小荧幕播放。农历春节是电影台抢收视率的档期，每一间都主打全台首播。2月2日的新片就有《七月与安生》和《一级玩家》，2月3号小年夜有《古惑仔5人帮》合体的《黄金兄弟》，以及温馨小品的《奇迹男孩》。2月4号除夕夜，台湾、大陆、美国商业大片互相抢观众，周星驰的《美人鱼》首度在电视播出，迎战在台湾票房大卖1.2亿的《角头2》，还有莱恩·雷诺斯的《死侍2》。马东石的《冠军大叔》和国片《斗鱼》，以及好莱坞电影《古墓奇兵》都在初一播出，初二则是看得到国片《切小金家的旅馆》和安心亚主演的新加坡电影《简单的婚礼》。今年春节总共9天连假，电影台买版权播放海内外强档大片，要留住观众目光。